嘿，朋友们，这真是美好的一天，对吗？每个人都准备好去上班了吗？太棒了！今天我们会通过沿街植树来让社区看起来更漂亮。这项工作需要团队合作，准备好了吗，朋友们？我们出发吧！干得真棒，艾德，那里是种第一棵树的最佳位置。但我们应该先种哪棵呢？大的那个，还是小的？太好了，让我们把这棵大树种下。干得好，朋友们！现在让我们种第二棵树。现在这个洞里种哪棵树呢？好吧，我们有2棵大树和2棵小树，我们已经种下了1棵大树，让我们在旁边种棵小的。该种另一棵树了。那么我们种小树还是大树呢？好主意，艾德。我们到了种最后1棵树的时候了。干得好，朋友们！不过看那边还有很多空地上没有树。这主意太棒了，我们可以去林场运更多的树过来。我们应该运哪些呢？查理，也许你应该向艾德寻求帮助。不过艾德在哪里呢？他一定就在附近，也许他藏起来了。我还没有看到他或者比利。让我们继续找找看。抓得好，查理！现在找到艾德，然后拿到更多的树木吧。这些看上去太棒了，我们可以把这些新的树木放到查理的车床上去。1、2、3、4，就这样完成了。种树开心，朋友们，回头见。
嗨，朋友们，你们准备好在游乐场度过欢乐的一天了吗？在欢乐开始之前，我们还有一项工作要做。今天我们要搭建一台棉花糖机，这里有一些零件，不过还有些丢失了。你们能找到它们吗？艾德、比利，丢失的零件可能在任何地方，你能看到什么吗？好眼神，推土机比利，但你怎么能够够到那一块呢？好主意，比利。好的，我们以后有时间好好玩。干得好，挖掘机艾德。看起来好像起重机查理在弹跳屋附近发现了一些东西。这是一个安装在底盘上的卡车驾驶室。那是什么，比利？它看起来很重要，你能找到更多的吗？我想艾德正在休息。糟糕，你错过了艾德。不过看，轮胎。干得好，伙计们！这些轮胎会安在棉花糖卡车上。太棒了，棉花糖机完成了。让我们来一些。太美味的美食了，干得太好了，朋友们！现在工作结束了，该玩玩了。
哇哦，感谢起重机查理，这看起来很有趣。今天干得太棒了，伙计们，好好享受游乐场。下次见。嗨，朋友们，准备好在游乐园度过又一个美好的一天了吗？太棒了！但在我们开始玩之前，我们还有工作要做。今天我们将建造一个巨大的口香糖球机，所以我们必须先找到所有的零件。挖掘机艾德，你有看到什么东西吗？推土机比利可以推你一把。看起来像一个红色的大塞子，让我们把它放在轮胎旁边。这里一定有更多的东西，继续找。嘿，查理，旋转木马上是什么？它是制造口香糖球的卡车的车身，让我们去开始把它们安装起来。干得好，查理！在艾德安装轮胎时，帮他握住车身是很棒的。比利，你要再做一次摩天轮吗？哦，摩天轮上有一个口香糖球机。艾德发现了一个又大又圆的像球一样的东西，让我们把它带到卡车那里看看是否合适。完美！比利发现了保险杠，现在我们需要把它填满糖果。比利，你认为我们应该用球池的球来填满它吗？不。那么艾德，你有更好的主意吗？哇哦！你发现了装满口香糖球的罐子，一个绿色的，一个红色的，还有一个蓝色的。让我们把它们带到口香糖球机那里，填满它。查理可以抬起那个小罐子，把它们倒进大的圆形罐子里。蓝色、红色、和绿色。现在盖上盖子，我们完成了。谁要糖果吗？干得好，伙计们！现在工作结束了，该在游乐园玩耍了。下次见，朋友们。